来收看由泰和音乐出品的 Thai Music， 我们又见面了。时隔一周，大家有没有很想念我们的节目哟？那今天呢，我们节目有福利了，那就是宅男最爱的美女哟。那么我们今天有请到我们超人气唱跳组合 By Two。Hello， Thai Music 朋友们，大家好，我们是 By Two， 我是姐姐 Miko， 我是妹妹 Yumi。那欢迎两姐妹一起来到我们节目当中。那我们来到节目当中要才艺展示，我们的我好像所有的才艺都表演过了哈。我们其实是从马戏团出来的，原来。我觉得那是不是像吹拉弹唱样样精通呢？其实对，因为在七年以来，就是很多才艺我们都会想要去尝试，想要去挑战，所以基本来说，其实什么都难不倒我们的。对，所以一会儿我们选择了一种。特别的舞蹈展现给大家。好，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 By Two 的才艺展示。节目当中听说大家会有教一个小动作，对，这也就是我们 By Two 第七张专辑 Cat and Mouse 呢，其实我们的其中一首叫做 Cat and Mouse， 然后 Cat and Mouse 里面呢，就是我们有非常特别的一个舞步，这个是我们跟舞蹈老师特别精心去讨论出来的一个比较有创意、比较可爱一点的小舞步，就叫做月猫。是，然后我觉得现在可以展现一下，因为其实我们从美国进修回来之后呢，就是会觉得说，哎，见识更多，然后想要放进我们新专辑里面，对，新的元素在里面，然后再加上其实这舞步，我觉得，我相信很多的女生们，就是这个粉丝们都会很喜欢，是因为想学会撒娇的话，哎，就可以跳这个月猫舞步；想学会小性感的话，就可以学这个月猫舞步。来，我们现在可以示范一下，对，由 Miko 来示范。为什么都是我呢？我帮你唱好了。不是因为我比较胖的，得可以甩一些肉。对，没错，就是。是谁让谁动心，爱上了别喊停。Let's play some cat and mouse. Let's play some cat and mouse. 哎，不错哦，唯一可以性感的部分啊！棒，我们表演完了。那我觉得这么快就进入打歌阶段了。那好，我们刚刚说到了舞步，我觉得你们的跳舞真的特别特别的棒。对，我觉得是小女孩，就尤其我想学都已经就是太硬了。要不要一起学一下？嗯，看你们学，我可以学歌。对，我可以学歌。新歌《Cat and Mouse》当中的主打歌曲好像是当时的我们。是的，那是我们第一波主打歌。然后没错，就是它可以从我们的 MV 中呢看得出来，就是我们 MV 里面是就是个校园的故事，一个爱情故事，纯情的一个故事。就是我们呀。为大家清唱第一波主打歌《当时的我们》，对，一小段的歌。好，那让我们一起走进 By Two 的音乐世界。当时我们眼里只容得下对方，因为太在乎的争吵，一个拥抱就能笑着遗忘。当时没有人会知道未来是什么模样，说好爱到老，怎么只剩下最后一个天亮？好，自己收音。好，真好，我觉得真是能歌善舞啊。那我觉得说到校园，我觉得 MV 当中包括咱们去美国进修等等的，会有学到一些演技方面的，在校园当中拍 MV 或者是等等，这些有没有运用到？对，其实我们在这一支 MV， 我们在第五次跟黄中明导演一起在合作。对，然后他就像我们的干爸爸一样，你知道吗？就是刚合作就是非常愉快，然后也是很有默契，他都知道我们想要什么。对，所以大概在三年前我们合作过，我们已经要求过要哭戏，可是这一次的哭戏呢不太一样，是非常有层次，而且我们只有一分钟啊，不是一秒哦。你可能需要一分钟哭，需要一秒就好了，不是，你好像30秒，对不对？没有，差不多在三秒这样子。哦，就是
快速哭是不是？对，就是有技巧，要很快的速度去进入那个角色。对，因为在最后一场的戏呢，其实就是天快暗了，如果再不哭的话，那就不用拍了。所以也要表现出就是这个故事的一种遗憾，因为你回顾到当时的你的那个时候，当时的我，你看着那个你曾经爱过的人的时候，就是你会心很酸，慢慢的远去。对，然后真情流露。对，就会觉得说，就是比较是一个有剧情一点的表现。嗯，没错。那我觉得听你们这么讲解，我都特别迫不得已的想赶紧看这支 MV。那我们一起看一下当时的我们 MV。我觉得男主角还挺帅的。是的，我们亲自挑选，怎么能不帅呢？好像是台湾的男模，对吧？对对对，然后他刚好也是我的好朋友的朋友，这样子。我对他不感兴趣，我对这个校园故事感兴趣，我觉得咱们可以讲解一下。我看好像会有对手戏，因为都喜欢同一个。你有说要很深情的看着对方啊，或是那种比较亲密的动作哦。我就是被强吻了，然后姐姐是强吻对方，强吻的男那个男主角，有一种三角恋的感觉。对，可是就是一个比较纯情的一个恋爱，然后就是表现去反映一下大家其实在校园的时候会发生一些这种故事。哎，那说到校园，我想有没有爆料，就是校园的时候会有没有很多男孩喜欢你们追求你们呀？其实我跟妹妹的就是喜欢的暧昧的一个对象在学校里呢都是校草。哎，你的是校草吗？你确定？Hello。 那如果说喜欢同一个人怎么办？没有喜欢同一个人。没有，我也没有。好了。对，然后我觉得比较好笑就是例如说我们那时候就是在学校嘛，然后我们刚好就是对方那个另一班都是那个篮球的高手，篮球队，然后我们都会一起玩啊，这样子就非常就会觉得说，哎，双胞胎也可以有一样的一个共同的喜好吗？共同喜好，对。那我们这一期专辑《开戴帽子》当中，两姐妹有没有觉得哪一首歌最有难度？最有难度，我觉得是那一首《爱我就大声说》，我跟他们一起写的歌。对，我们自己写的歌曲，然后给自己最难唱的一首歌。能够展现给大家比较不一样的一面的来姐。刚刚我们有说到最具挑战的专辑里面的单曲就是《爱我就大声说》，那我们请欣赏一下《爱我就大声说》的 MV。我们来到问答环节，那么有一些小问题来问一下白兔，那么大家可以听一下。那我们第一个问题就是，有一位特别热情的白兔的粉丝在微博上骚扰小编，说道下一张专辑什么时候发，下一张专辑什么时候发，下一张专辑什么时候发，他要说三遍，太快了。我在想应该十年后吧。那个问题是不是去年那个问题是不是去年问的？也算回味两年的时间，去年就是在就是拜托我们，希望说赶快发。对，那其实全部都是由公司来决定的。对，我觉得每一张还是要珍惜，因为有时候也不晓得说，哎，要隔多久了。对对对，我觉得一切就是在计划当中嘛，但是会有变化。我觉得一定是拜托们特别喜欢你们，然后特别期待你们会有更多的新作品出来。还有第二个问题，那么更劲爆的问题来了，都说双胞胎心有灵犀，那么我们可以举个例子，有没有什么？其实我觉得心有灵犀的地方，就唯一就是我们能够感受得到对方的存在，
怎么说呢，例如说我跟妹妹好几次都去旅游，然后都是自己分开例如说我们在纽约好了，然后没有分开去逛街啊什么的，然后就是可能完全都没有联络到对方，或者是不需要靠手机就可以找到对方，凭感觉。有时候会觉得很起鸡皮疙瘩，就会觉得说就是他怎么突然在我面前这样子。对，也不是刻意的，对，不止一次，然后很多次，所以我觉得这算是我们最有心有灵犀的地方。关于在音乐制作当中啊，或者是交流当中有不一样的想法，有冲突，两个人怎么来解决？其实在我们专辑里面的一首歌《你没爱过我》是我跟妹妹一起制作的，然后呢这首歌我觉得我们有不同意见的时候哇还挺好笑，还挺逗的呢。对，那笑什么？从哪里学的？然后就是我们在录音的时候我们都会互骂对方，例如说姐姐在录音室好了，我在外面指导她，因为我是制作人嘛，然后我就说Miko 这一段你就是要唱高一点，就是你要用力一点，然后呢我就故意是 NG， 然后就让她唱十遍。对，所以我觉得当助的好处就是能够挑对方你的刺，对，我觉得可以直接说嘛，不用那个，就故意鸡蛋里挑骨头，你知道吗？那好，那么在生活当中，妹妹要不要尊老，姐姐要不要爱幼，还是以一种完全公平、公正、公开的形式？我觉得这位粉丝是不是学法律的呀？我真是醉了。其实我跟妹妹如果怎么说，如果要说做决定的话，可能妹妹会提出很多的想法，那一般想法都没什么用，所以最后都是我来做决定。其实都会互相了，我们都是角色，角色会分得不太一样，就是姐姐也有拍板，我拍板，对。OK， 我觉得肯定会有一个妥协的人，对吧？会比较疼爱妹妹，肯定姐姐就对我比较疼爱姐姐，姐姐就是每次让 我比较让妹妹。哦，说到这个傻傻分不清楚啊，分不出来，还得要再给大家解析一下，到底分出来姐姐和妹妹到底有什么技巧？妹妹看起来像姐姐，姐姐看起来像妹妹，这是怎么分清我们的一个小诀窍？小诀窍很难分的，绕口令，这绕口令。对，因为很多人会觉得说她。因为她是妹妹嘛，然后很多人家觉得说她是姐姐，因为比较有霸气，比较有杀气的感觉，霸气侧漏，对不对？对，霸气侧漏。那我就比较温柔，一直说，哎，是不是妹妹？对，可是你的内心是非常强势的，所以姐姐妹妹要分清哦。好，那我们刚才说完了，那我们接下来就是给网友送福利的时候了。今天的问题就是 ，By Two 新专辑当中的首播主打是哪一首歌呢？记得一定要搜索太和音乐的官方微博、微信，加上你的答案，记得带上话题，那就是 By Two 你造吗？这样就可以有机会获得精彩时尚大礼包哦。然后接下来我们请看一下本周有什么新歌推荐。就对我说明白，就让我看明白，从什么时候我想想。感谢 By Two 的做客，那我们这一期 Time Music 节目就到这里。那提醒大家不要忘记互动，要关注搜索太和音乐官方微博、微信，加上你想问的各种奇葩问题，一定都可以拽上来，我们都会筛选提出来。那我们下一期精彩节目再见喽！